车哪里要转弯，哦，要停在左岸坡右岸，不用想不用管，就往前看，海水真蓝，阳光灿烂，这时候应该扬起风帆，随心向往，随遇而让，谁跟着大海晃呀晃，看清落盘，找到港湾，就让爱带我天旋地转，该来的来，要散的散，我想我都会很勇敢。海水真蓝，阳光灿烂，这时候应该扬起风帆，随心向往，随遇而然，谁跟着大海晃呀晃，感情落盘，找到港湾，就让爱带我天旋地转，该来的来，要散的散，我想我都会很勇敢。一束花够不够浪，算不算答案，不试探，不要牵绊，自然而然，相爱的每一天都不平凡。哎呦，呀，小柔，你是不是交男朋友了？我去找点东西吃，你们抓紧时间聊。石头哥，你就是因为这件事情连夜来到厦门呢？我哪有交什么男朋友啊，是大梅交男朋友了。对，是我啦，我交男朋友。不对，是有男生追我啦。对，你别告诉我爸妈。哦，那可能是我听错了吧。小柔，你真的没交男朋友？没交就好。石头哥，我爸跟我奶奶知道你过来吗？我……你没说对不对？我说了，我跟他们说的有这么清楚呢。我给师父跟奶奶留了这么大一张纸条。奶奶，柔柔啊，石头去找你了，你看到他了吗？你这个叛徒，竟敢不告而别，什么意思啊？奶奶，我会赶他回花姑村了。他的脾气我最了解了，他是怕你交男朋友，肯定会赖在你那儿不走的。喂，师傅，小柔说他没有交男朋友。他说没交就没交啊？啊？他骗你怎么办？傻瓜！奶奶，他现在还不算我男朋友了。奶奶没说不让你交男朋友，可是你要看清楚啊。我看你还是赶紧让石头回来吧，别让他瞎搅和了。好了，既然你一去了，就给我待住，听见没有？你要监督他，还要保护他。好好侦查一下他身边到底有多少只苍蝇，一个个消灭了再回来。明白没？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你爸去厦门坏你的事。我会好好盯着小柔的。就这样，谢谢奶奶，就这样了。
石头哥，三花叔跟你说什么？算了，石头哥，那你就在家里休息一下，自己弄点吃的，我们晚上回来再谈。这样吧，我不累也不饿，我送你们俩上班吧。走啊！我，你回去吧，石头哥，你路不熟，万一找不到回家的路就麻烦了。你路不熟，路长嘴上嘛，我还带着地址呢，实在找不到，我可以问别人嘛，多走几次不就熟了吗？我以后还得天天送你们上班呢。天天，对啊，师傅就在那，使命必达。怎么办？完蛋了，都是你了，我怎么知道？都是你了，乱讲话。我是想说，叫他早日觉悟，不要再痴痴等你。我哪知道他那么沉不住气呀、啊？石头哥在这，就等于我爸在这儿。哎呀，我们两个要是有什么风吹草动，我爸肯定会把我们两个拎回去。我家这样每天跟进跟出，我爸妈迟早会知道我跟大善的事。啊，我真的自作孽不可活哎！我不管了，或是你闯的，你要负责把石头哥弄回花姑村。我，讨真是个石头就好了，马上空运回花姑村。等过两天吧，石头这个人呐、啊，沉不住气的。这两天就让他闷得发慌，保证他马上回去。真的吗？嗯。哎，石头哥。啊？嗯、啊。这就是我工作的 HTV， 你现在可以回去了。这就是 HTV 啊？这么大？走，咱们进去。哎，石头哥，石头哥，石头哥，这里是电视台，你不能随便乱进的。嗯。就算是员工的亲友也不行，那必须要有工作证。啊，我也有。要不这样吧，你们两个进去，我在这儿等你们下班。嘿，你是死狮子啊？这里是电视台，警卫会把你赶走了。嗯。哎，那这样好了，我站远一点，行了吧？哎呀，石头哥，我们一进去不到天黑出不来，你在这站着不会很累吗？对了，拜托你赶快回去啦，拜托你快走。好了，你们俩就进去嘛，别管我。啊，石头哥，你再不回去我就生气了。小柔，你别生气啊。要不这样吧，我先回家，在家里等你们好了。快回去啦，婆妈什么，快走啦。快走。哎呀，好了啦，石头哥，我们下班就回去了。小柔，快点，来不及了，石头快走，不准回头，快了。